能空压杆的安装，首先这个盖拧开，检查一下，通过这个孔检查一下这里有没有机油，如果没有机油的话，需要添加机油。5W 失灵，然后添加机油，添加机油是否够量，就看这个位置，这里有说明，要到红点以上，这里机油已经加够了，然后更换呼吸嘴，把这个呼吸嘴安上。 然后安装抽水泵，一头放水里面，然后取出抽水泵，有一个一大一小的接口，大的这一头安装在抽水泵上面，然后另外一头接水管。安装好后，抽水泵直接放水里面，然后这个抽水泵的接头安装在这个位置，电源接头，然后再安装软管、过滤器。 过滤器拿出来的时候，检查一下里面有没有白色的垫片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需要在这个配件袋里面找一个白色的垫片，安装在里面，然后把它拧上。如果实施了安装有点，然后再烧7安放这个油，用30牛油，然后油直接插在这个保护上面，最好配件袋里面的测试骨头，实际的测试骨头卡在快进口上面。 里面有3个线螺丝，都需要拿出来，安装在3个位置。这边有一个，都不要拧紧，开机过后再拧紧，然后再连接电源，插上电源，抽水泵一个自动工作，水出正常了过后再开机。 智能空压的，压力到了过后就会自动停机。下螺丝切气过后才能取接头。